嘿，你箱子很乱吗？老居送你一台全自动物品分拣器，保证你的箱子再也不乱。先搞5排大箱子，每排2层，侧面放上漏斗，漏斗的上面放漏斗，这叫承上启下。最底层的漏斗后2格放上中继器，前后2边放上非透明的方块。前面的方块侧放上红石火把，火把的上面再放上1排方块，然后将中继器上的空缺填起来。侧着来看 T 字形结构就对了。在 T 字形的右侧放上比较器，红石粉撒满剩余方块，来到比较器的后面，朝着比较器插上1排漏斗，在这一层上再放上1排从左到右的漏斗，最后放上一个大箱子，我们的物品自动分拣装置就搭建完成了。只不过在第一次使用时还需要额外设置一下，将泥土重新命名，在第3排的漏斗里各放4个，这里需要注意一下，一定要放在后4格哦。然后根据需要分拣物品的种类放上对应的物品，比如这个箱子是分类原石的，我们将64个原石直接往漏斗里丢，数量只要大于41就行。而至于不想要的物品跑哪去？之前不是在第4层搭了个大箱子吗？这里就是未被分类的物品集中区，现在只要往右边的箱子丢进杂物，该分的不该分的，最后都会去到他们应该去的地方。现在这个超简易的物品自动分拣装置就完成了。如果你只是想学会怎么做，那么现在就可以打开你的世界了。而如果想了解背后的工作原理，那么就准备好你的硬币，往漏斗里开始放了。首先，游戏中有物以类聚的特性，就是相同的东西放在一起，不同的东西一边去。而这个分拣装置就是利用了这一点，原石是原石，钻石是钻石。然后我们来看看一开始放的那64个原石，漏斗1里还剩41个，漏斗2里没有，漏斗3还有1个，而箱子刚好有22个，这里先记住这些数字啊。再来，我们来看看漏斗的相关特性。第一，正常情况下，漏斗可吸可运，但在被充能的情况下，它就像被封印了一样，不吸不运。侧放的红石火把恰恰就是这样的作用。点亮时，漏斗2和3不吸不运，熄灭时可吸可运。第二，红石比较器有着监测身后道具存储状态的作用。当漏斗内的物品数量低于46个时，它会发出信号强度为2或更小的红石信号。因为强度不够的原因，红石火把保持点亮的状态。而当数量大于或等于46个时，比较器红石强度为3，中继器刚刚好被激活，红石火把熄灭。或许还是有点懵逼，老居用一张简单的图片继续讲解一下。4个漏斗，漏斗2有比较器，漏斗3有中继器和红石火把。初始状态下，漏斗2内物品数量少于46，比较器发出低于或等于强度2的红石信号，这个时候中继器熄灭，红石火把亮，漏斗2、3被锁。但数量大于或等于46个的时候，比较器发出大于或等于强度3的红石信号，中继器亮，红石火把灭，漏斗2、3打开，可吸可运。刚才说到漏斗1里还剩41个原石，再加上4个重命名的泥土，一共是45个物品，既符合右边的这个状态，但如果此时再多1个呢？这时候就来到了左边的这个状态，漏斗2向漏斗1吸，漏斗3向漏斗2吸，并把原有的那一个运到了箱子里，然后停了下来。其实在很多时候，人生就好像这台物品自动分拣器一样，被投放到这大箱子里，等待所谓命运既定的安排，认为自己只能是这样。但路好不好走，也许我们不能决定，但走不走却只有我们能决定。以上便是这个物品自动分拣装置的搭建和原理啦。这期内容十分的干，建议看后喝水，喝完之后记得给一个大大的赞，这对于 GW 说非常重要。唔係猛龍唔過江，唔係豬扒化妝，拜了個拜。